赛罗哥哥，送给你一个礼物。啊，小朋友，这太贵重了，我不能要。迪迦哥哥，赛罗他抢我的玩具，还打我的脸。啊，赛罗，你也太过分了吧！不，我没有。没有？你当我眼瞎吗？你不相信我吗？滚，给我走开，你这个肮脏的东西。多雷基亚，难道连你也不相信我了吗？我相信你这个小偷吗？没人喜欢的废物。啊！为什么？为什么你们就是不相信我？为什么？啊！你们给我走开啊！你们宁愿相信那个鱼头怪，也不相信我说的话，为什么？粉丝们，你们相信赛罗哥哥吗？